我是猛錦市第六區市議員楊以清，在這個雞年我恭祝大家雞年行好運，一帆風順，心想事成，小朋友快高長大，讀書聰明伶俐，老人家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如果你是打工的，我亦都恭祝你們步步高升，如果你是做生意的，亦都恭祝你們財源滾滾來，今年賺多些。多謝大家，恭喜恭喜。